然后每一个宿舍楼下都有这样的停车场，如果你平时上学是开车的话，可以把车停在这个地方。刚刚收到一条信息，然后这个人问说：“查米利老师，我今年本科毕业，有计划到波兰读硕士，请问有什么建议？有推荐的中介机构吗？”首先，在问问题的时候，大家其实没必要叫我老师啊，我的这个水平确实受之有愧。你要称我为老师，我觉得还是有点过了，有点恭维过了。另外的话，就是有些朋友上来直接说，哎，师傅问一下，这个我其实也没有那么老吧，看的应该也不算是老师傅吧，而且头发也有，对吧？也不算师傅，充其量就算一个大师兄或者二师兄一类的吧。其实就直接叫我查米利，或者说直接叫我，有的叫什么叫查大哥，有的叫查兄，还有的叫叔叔，也有人叫什么怪叔叔，哎，都无所谓了。但是总之没必要叫老师了啊。我的这个水平还不至于达到这一个程度，其实这个同学的问题呢，其实非常典型的一个问题，问的人很多，就类似的问题。我那天也看了一下，就从我2018年第一期关于波兰留学的视频传到网上之后，陆陆续续差不多也有近千人问过相关于留学的问题了。从这个量上，其实大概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人还是非常的多的。这个工作量说小不小，说少的话，其实也不少啊，因为毕竟的话，我所有的这个咨询还有回答，都是这种全免费、纯义务的。那为什么想起来说这个事情了？是因为前两天有一个小伙伴，然后加了我的微信之后，然后就问我，他说："你收费咨不咨询啊？"我说："不是，sorry。"他加了我的微信问我说："你咨询收不收费啊？"然后我说："我不收费。"然后他就说："那不收费的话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你这个专业性怎么样？"我说。谈不上很强吧，但我觉得回答你的一些基本问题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。然后他就说，他说某某中介，我这个地方就不说了。他说某某中介咨询是收费的，然后你不收费，那是不是你这个专业性不行啊？我说，哎呀，这个专业性不是自己说的，不是说我说行就行，我说不行就不行。你如果觉得收费的好，那么你就直接去找那个收费的，我觉得可能会相对来说，怎么样，更符合你的需求一些。所以我想了很久啊，就类似的问题，我其实可以这样去解决。今天也跟大家去说一下，就是如果你只是加我去问一些很基本的问题，那么这种很基本的问题的话，我就直接告诉你了，没必要再谈钱了，因为这很普通的一些信息嘛，对吧？或者说你想要进行一个，对，就针对你自己的需求做一个学校和专业的这样一个介绍的话，我觉得我可以象征性的收一点钱，不算多，对吧？但是象征性的收一点。你咨询之后的话，那么也不是说咨询完就完事了。后续的话，你比如说你要来波兰，或者说是要在这边办什么事的话，我也都可以帮你。当然前提是不是特别的复杂。你比如说，有的朋友说我想让你帮忙给办张居留卡，这个的话是可以了，但是这个不是说几句话就可以搞定的事情，对吧？这个还是比较复杂的。我觉得如果你是想纯帮忙的话，我觉得就有点强人所难了。另外的话，就是对于一些 DIY 打算 DIY 的这样一些朋友，我的一些建议啊，就是因为波兰这边的话，其实你在整个申请的过程当中，如果纯是 DIY 人在国内的话，还是有一些地方你是没有办法去进行控制，或者说是推进这个进度的。也经常因为就是经验的不足，导致自己申到学校了，最后还是拿不到 offer，这种情况以前其实我都有遇到过，所以我在想是不是可以收一小部分的费用，这样的话我可以在波兰当地去给你做一个本地的这样一个 base，对吧？你跟学校有什么交流方面的问题啊，或者说你后续有什么文件需要在波兰当地去处理，我都可以提供相应的这样一些有偿的服务。当然了，这个费用不会特别的高，但是根据我的经验啊，即便我这个地方说的费用不会特别的高，但是我觉得可能每个人对于费用高低的这个理解也不一样，我只能说基于大众这样的一个水平吧。然后我们就来回答刚才我说的这一个问题，就是关于，有没有什么靠谱的这样一些中介机构。其实我很怕被问到这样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说靠不靠谱这个东西，其实是一个发自于灵魂的这样一个发问。
大家对靠谱的定义也不太一样。我觉得，就对于大多数，思维还算正常或者需求比较普通的这样一些人来说吧，靠谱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可以正常的给你申到学校，然后办了签证，然后你来了这边之后，顺利的帮你去做一些本地的 DJ 服务啊，然后带你去入学，后续你有什么问题找他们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我觉得这是正常人的一个靠谱的定义。当然也有人对靠谱的定义是不太跟这个是不太一样的。就我之前其实有一个家长跟我说过，他问我说有没有什么靠谱的中介，我说你这边对靠谱大概是什么样一个定义，然后他就说，除了我刚才说的那些内容啊，他说至少孩子去了那边以后，对吧，头疼脑热的，有个人能照顾一下，然后吃不饱穿不暖了，至少有人能够去关心一下。当然，我觉得出于父母的这一个角度，这么想其实也没有什么错，但是翻回来去说啊，并不是在外边每一个人都能像父母一样这样的去照顾你。然后我就跟他说了，我说这样的中介可能我认识的好像没有，但是我建议这样的话，其实可以家长过来陪读，这样会相对来说好一些。当然那个家长后来也不太高兴啊，对于我这个答案不是特别的满意，但是我这个地方没有什么其他意思，就是想说明这样一个事情。哎，这有一个小狗。一脸懵的在看着我，因为有些时候啊，很多事情是这样的，作为局外人，其实看得要更清楚一些的话，我发现有些小朋友其实并不是特别的，了解这边的一些情况。比如说，很多朋友上来就说，哎，我想，比如说想上华沙大学，对吧？华沙大学哪些专业比较好？其实华沙大学怎么说呢？我可以说它排名还不错，但是这个排名适不适合你，你能不能升得到，两说。另外就是可能它的一些专业跟你的需求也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有时候，你不要局限于某一个学校或者某一个专业，把思路打开之后，你会发现就是柳暗花明又一村的这种感觉。所以我觉得在咨询过程当中，我也可以提供这样一些信息的帮助。最后一个我想说的就是在留学的过程当中，不要求大而全。就不要说是我想什么学校都申请，什么样的专业都申请，选择适合你的。其实一般两到三个学校或者是专业，你如果申不到的话，就说明你的这个整个思路或者说你的这个定位就有问题的。所以不要求大而全，比较精准的去选择一到两个学校去申。当然了，我刚才也说了，有这么多人咨询我，其实我发现一个很共性的问题啊，就是大家其实对于学校的了解都还是非常的片面的，或者说完全是从别人的嘴里那样去听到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在的这个地方，我不太好说这是哪一个学校啊，但是我想说的就是，你看这一个校区是不是还不错？我跟你说一下，它有哪些专业，有食品类专业，有生物类专业，还有就是营养类的，还有就是园艺。包括这个计算机，还有经济方面的专业。你在不清楚的时候，你可能就只看一下这个学校的一些环境，然后排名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去选学校了。但是对于专业，哪些专业是它的强势，哪些不是，哪些专业在当地的认可度是不高的，你是完全不清楚的。所以我觉得在选择的时候，不要单独的去看学校的排名，或者说它这个专业生的中国人多少。对你来说没有意义的，你要了解清楚你未来的主要选择是什么。而且我发现有的朋友想留学之后，比如说想留在波兰，或者说，哎，我一定要选一个波兰语授课的。其实实际情况不完全是这样，语言只是其中很小的一个方面，你的专业包括你的学校，这个都会影响你未来留下来的这样一个几率。你在来这个地方之前，对于这些东西都是不了解的，所以我觉得以前的话，所有人都是随便就是无偿的问了，但是我觉得之后，如果你愿意花一点钱去找我了解这样一些情况的话，对你来说是没有任何坏处的。这一点钱对你来说可能就是一顿饭，或者说出去打一个车的费用，但是对于你长远的这样一个留学，甚至说是未来就业，还有人生规划来说，都是非常值的。这个我觉得肯定会让你觉得物超所值的这样一个，怎么说，咨询或者说这样一个信息吧。差不多嘚啵了这么多，然后我再回到那一个地方去，去看一下这边留学生的宿舍是什么样的。像这个学校这样的，就教学楼完全自己成一个园区的话，其实在波兰这边，尤其是在华沙，老一点的学校并不是特别的多。
比如说像大家熟知的像华沙大学、华沙理工这种，它的校区其实还是非常的分散的，很难像现在这一个学校这样，就是说完整的一个校区在同一个地方。但是我觉得选学校的时候，大家不要去刻意的去关注这个校区新不新，然后教学楼大不大，这个东西其实都是很虚无的一些东西。你真正留学的话，需要关注的东西是这个学校排名怎么样，对吧？专业是否适合你？我觉得这个是你在选校的时候需要重点去考虑的一个东西，而不是说它的这个校区宏不宏伟，对吧？教学楼新不新，这个东西其实对你未来的就业没有任何的这样一个增值的影响。这个宿舍我现在不能随便进去了，进去的话要这个登记，确认一下你到底是访问谁。如果你只是想进去随便看一看的话，是不行了。所以说明这个宿舍其实安全性还是不错的。我把这个镜头打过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宿舍的话，我去过很多次啊，我在这个里边进去过好几次，有好几次都是送这边的学生，然后就到里边去了。它这个宿舍的话，里边是大部分都是双人间，然后是两个宿舍共用一个卫生间。那么这个卫生间的话，它有淋浴，然后有这个就是普通的这种 toilet。同样的话，它是就这种大通道的这种，然后每一个楼层里边是有对应的这样一个那个叫什么叫厨房，对吧？然后楼下的话是有专门的洗衣服的地方，还有杂货间。这个地方就是这种扔垃圾的地方，可能在这边把垃圾分类好以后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扔进去。然后旁边那边的话，离得不远，差不多走路3-5分钟的地方，就是对应的这样一个药店还有超市。再往外一点的话，就是那个公共交通。所以说，在这边宿舍其实还是比较方便的。然后每一个宿舍楼下是配有一个管理员。这个管理员的话，主要是负责宿舍的一些安全事项，然后就是到访人员的登记，包括宿舍的一些卫生啊什么，都是有人定期来打扫的，所以还不错。这边留学生宿舍，怎么说呢？你如果是跟这种普通的居家的公寓去比的话，还是有差距。但是如果你只是读书的话，我觉得环境其实还是挺好的。像春天、夏天天好的时候，很多学生就会在这个地方，比如说大家一起聊聊天啊，然后在这边跑一跑步啊、散散步啊什么的，其实都还是非常好的环境。有一些学生，中国学生，比如说在这边生活的时间比较长了之后，可能就会选择到外面的这样一些地方去租房子，也还比较方便。那边很多这种新盖的房子，大家几个人合租的话，费用其实不算低，但是也还好，相对于西欧或者是北美来说，这个费用还是非常的低的。然后你看到这一个地方，这是打印店，然后上面还有监控，就是宿舍内部都是有监控的。然后那边是有篮球场，然后还有一些这种活动室是在宿舍内部的，比如说你想打一下乒乓球啊什么的，然后棋牌类的，都可以在宿舍里边。看到没有？那边里边的话，就是一些居民的一些别墅，所以说整体来说，周围环境还算是比较安全，也是比较安静的。最后我就出去给大家看一下超市和医院。那么最后因为宿舍里边进不去，所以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办法，我可以贴一些图片给大家看一下。那么最后的话，还是那句老话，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击关注。记住，我是一直待在欧洲的 Chamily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小药店。虽然说是小药店，但是其实日常的一些头疼脑热的药，在这个地方都可以买得到。然后这边是一个超市，我就不进去了，在这儿你可以看得到，有点类似于我们国内的那种便利店，但是基本的一些生活用品在这儿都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。现在从宿舍区到外边去，这个地方就是一个那个公共交通站，所以说在这边你想要搭乘公共交通系统的话，还算是比较方便的。和国内一样，很多学生喜欢把这个车子停放在这个地方。在波兰这个地方，其实天气好的话，你如果有一个车子，还是挺方便的，就解决这个最后1公里的问题。当然了，波兰也有很多这种就是公共的交通系统，比如说像我现在指的这一个地方。这种类似于共享自行车的，也是可以
使用的，而且价格不贵，好像这个地方前一个小时是不收费的。